四川美女身患罕见怪病，天天咳嗽，身高骤降9厘米，整个人瞬间老了20岁不止。然而在求医问药10余年，也始终没能找到病因。直到医生去他家参观后，说了一句话：“赶紧搬家。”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呢？就在2022年3月，家住在成都的白女士来到了当地医院就诊。再说起她自己的病时，白女士面色难看，痛苦不已，因为她的全身上下长满了白斑，身高更是在短短的几年时间内骤降了9公分，这使得原本不高的个子就变得更低了。然而最痛苦的莫过于发烧咳嗽了，天天不停的干咳，特殊的是这个咳嗽还会定时定点，每天早上10点就开始咳嗽，但到了下午或者是晚上就不咳了。要知道10年前她还是一名年轻漂亮的都市白领，拥有着稳定的事业，凭借着踏实上进的性子，再加上多年来的打拼，成功的在成都扎根定居。按理说事业在逐步上升，她还有大把的时光好好享受生活，等待爱情的到来。可突然有一天，她的人生出现了转变，白女士莫名其妙的开始发烧，同时还伴随有剧烈的咳嗽。起初她以为只是感冒了，身体才会出现这种症状，因此并没有多加在意，反而就只是吃了一些感冒药。虽然说有了好转，可没想都过了一段时间后，咳嗽又严重了。白女士就买了一些止咳的药物吃下去，但效果并不是很大，因为咳嗽还在反反复复的发作，令人厌烦不已。那个时候去看大夫，大多也只是让她吃一些止咳类的药物。直到2016年开始，白女士身体上的疾病越发严重起来，不仅发烧咳嗽，全身无力，甚至连地都下不来，只能在床上靠母亲贴身照顾才行。也就是从这时起，她一天比一天瘦，脸上还有身上莫名其妙的出现了白斑，看上去十分不美观。随着病情的加重，慢慢的白女士还大把的掉头发，就连听力也慢慢的下降了。有的时候她能听到别人说话，却听不到自己说话。白女士说，为了这个病，她四处求医问药，但大夫们要么说她患上了不治之症，要么是说患上了极难确诊的病，想要治好实在是太难了。另外还有医生说，她碰见这个病只能算自己倒霉，多年来光四处治病都花费了几十万，病是一点没看好，反而是越来越严重了。白女士健康状态下的体重大概在110斤左右，而身高也在1.55米定格。但因为患病这几年下来，她的体重只有75斤，个子更是缩短到了1.46米。她本来也是个爱美的女孩，如今变成这副模样，她的内心一度无法接受，陷入了抑郁的情绪中无法自拔，甚至还有了轻生的念头。但是一想到家人和朋友还有跳楼时的痛苦，白女士并没有勇气踏出那一步。以前我有1.5米几，现在我只有1.16米了，就是把人咳来缩短了。四川女子患怪病，咳嗽会变矮，短短7年时间就缩短了9公分，却迟迟找不到病因，整个人已经被疾病折磨得不成人样。谁料医生去她家看后，立马劝说赶紧搬家。这到底是为什么呢？白女士因为身患怪病，整个人已经不见从前的青春靓丽了。2022年，她来到了成都的第3人民医院检查，希望能找出多年来折磨自己的病因。然而，医生听到了她的生病经历后，很是奇怪，因为还从未听说过咳嗽还会定时，每天上午10点多雷打不动的咳嗽。而且，医生在看到她的状态，也是评价说，白女士的病情很重，就类似于肿瘤晚期的病人一样，可她却非常的年轻。为了找出白女士的病因，医生为她开了很多检查。通过很多项检查结果，再加上医生的丰富的职业经验，初步判断白女士身上并未发现肿瘤，而是患上了一种叫弥漫性法系支气管炎。当时白女士的主治医生看到这个结果，也是有些不可思议的，因为在她从业20多年来的职业生涯，遇到这种疾病的病人可以说屈指可数，只有2-3个人而已。这足以说明这种疾病是一种罕见病，但医生却有些疑惑了。这种病出现的症状大多都是咳嗽、呼吸困难等，身体上根本不会出现白斑。
那也就是说，白女士的身上或许还有其他的问题。主治医生连忙请来血液科的专家以及胸外科的专家来为白女士会诊。很快，白女士查出了有重度贫血，一般像是普通人的血色素大概是12.3克左右，可是她却只有4克。按照医生的说法，她连正常人的1/3都不到。专家怀疑白女士还患有一种血液病，于是就问了问她家的遗传史或者是病史。这一问发现了关键的信息，原来白大姐的父辈亲戚全都患有血液系统的疾病。要知道，她的爸爸被确诊过再生障碍性贫血，而她的姑姑则是另一种病——骨髓增生异常综合征。因此，通过这家族病史的询问以及综合检查结果来看，白女士的身上不仅仅只有一种罕见病，还有另一种叫纯红细胞再生障碍性贫血。可是具体的情况还得做基因检测才得查得出问题。于是医院方面提取了白女士和及其家人的血液，送到了北京方面检测。2种罕见病都结合在一个人的身上，实在是不多见。医生也是觉得十分稀奇。但接下来还有令医生更稀奇的，因为在对白女士全方位检查的过程中，再次发现她的体内还有一种奇怪的病菌。一般来说，这种病因是存在于大自然内，一旦感染到人体内，会对多个器官造成影响，并且还会发生病变。那么这种病菌到底是什么？白女士又是如何感染的呢？四川女子身患罕见病，天天咳嗽，而且越咳嗽个子越矮，几年下来硬是矮了9公分，求医问药，多年找不到病因，直到医生去她家看后，立马让其搬家。到底是为何呢？白女士被查出了患上了2种罕见病后，医生却表示她的身体里还有另一种致命的病菌。根据结果显示，是一种叫鸟孢类分子杆菌。这种存在于鸟类身上的病菌，可为何会感染白女士的身体里呢？为了找到病因，医生专家还特意来到了白女士的家中仔细观看。经过一圈的巡视和对家庭情况的了解，发现白女士和父母所居住的房子内并没有什么能够引起病因的污染物，而且加上生病之后，母亲为白女士做的饭都十分的清淡。既然如此，病菌到底从何而来？很快，医生在聊天的过程中发现了另外一个关键点，那就是白女士除了和父母一起居住的房子以外，还在成都有一个居住地，是在6楼的一个楼房内。然而，当医生来到了成都的居住地一看，就清楚疾病的来源了，并且劝白女士赶紧搬家，不要在这里居住了。原来，在白女士居住的楼房内，邻居是一户养鸽子的，在天台上养了10几年了。而鸽子跟白女士感染的鸟孢类分子杆菌是离不开关系的。要知道，鸽子的粪便还有羽毛都会携带病菌的，再加上白女士免疫力低下，这种病菌就成了致命的感染源。与此同时，大家发现，即便是排除了鸽子细菌，白女士还在不断的咳嗽以及发烧。也就在这个时候，基因检测报告也出来了，白女士的家族里是有一个球心红细胞增多症的基因，但是这个结果和检测出来的血客素并不吻合，也就是说，并不是基因遗传病导致了白女士的咳嗽，说明她的身上还有其他的病因。为此，医院方面再次对她进行了多方面会诊，甚至还找来了罕见病的专家远程会诊，直到从之前在院外就诊的病例中发现了不对劲的地方。其实早在7年前的时候，白女士就已经确诊有了胸腺瘤，这个胸腺瘤很多时候是很难发现的，因为没有什么症状。然而，因为身体不断生病，条件太差，不符合动手术的标准，一直没能做手术切掉这个肿瘤，这就导致了多年下来，她的身体一直是时好时坏。再加上居住在被鸽子包围的环境中，就出现了很多罕见病的并发症。不得不说，白女士真是上天选中的人，3种罕见病都出现在了她的身上，简直是令人不敢相信。不过幸好已经全部查清楚了，既然清楚了病因的来源，医生们也能够对症下药。经过一段时间的治疗，发现白女士的身体已经慢慢有了好转。从检查出来的结果，白女士的身体数据几乎已经完全回归正常了。而且更令人欣喜的是，她的头发渐渐长出来了。
而且体重也从70多慢慢增加到了80多。家人无疑是最高兴的。其实白女士的多年来求医经历虽然是十分痛苦漫长的，但是到最后结果是好的，也成功痊愈了。不得不说，白女士是幸运的，希望越来越多的病人都如同她的结果一样全部治愈。